中本島 Daily City 一棟全新的長者可負擔公寓，現在有206個租賃單位開放接受申請。劉瑩報導。公寓位於 Bursary 街4619號，在 Daily City 和三藩市的交界，附近就是 Daily City 北站。公寓樓高七層，全部為開放式的單位，單位面積有403平方尺。月租將根據申請人家庭收入而有所不同，最低1378元，最高1660元。申請者需年滿55歲，家庭年收入不得超過77400元。公寓提供24小時隨傳隨到緊急援助服務，並有一眾文娛康樂設施，如電腦室、社區休息室等。有興趣的民眾可以致電650-731-5724，或在工作日上晝10點至下晝4點，七林 Mission 街6674號的辦公室索取申請表。現場還有工作人員提供填表協助。申請截止日期為本星期五12月13號。詳情可以登錄本台網站 ktsf.com， 在找屋住專欄下面點擊這一則報導查詢。26台記者劉瑩報導。而北灣 St. Raphael 在12月11號，即是明天，將會舉行一場有關置業和可負擔房屋項目講座，同大家介紹買樓借貸的知識、 Marine 和周邊可負擔房屋項目。時間是下午的6點半至8點半，講座免費，但是需要提前登記，詳細的情況可以登錄本台的網站查閱。現在美加各地都可以收聽到三藩市灣區 KTSF 26台的精彩節目，三藩市灣區的觀眾可以透過 KTSF App 或電視收看，其他地方的觀眾可以透過 SPTV App 或上網 sptv.ktsf.com 收看。